目前进行到第二局的下半段哈，那休息一分钟之后呢，双方的一个比数啊，来到12-8哈，我们还是领先4分哈。其实按照这样子来看的话，其实陈淑跟黄海涛啊，一直掌握不到，掌握不到陈宏林跟谢佩珍的一个打球的一个节奏哈，因为目前看来，谢佩珍在攻击方面并没有以强攻强打为主。反正就是以位置快速的一个击球方式啊，来跟对方来做一个对抗。那陈宏林刚刚杀球也非常一个有技巧的一个位置就打到对方的一个右肩膀的上方。这个位置呢是我最难出手的一个位置因为掌握得非常好。好球。陈宏林一个中场的一个反拍拦截，将陈淑的球啊很快的就下压，那黄海涛呢在做一个补位的时候也来不及了。球一个手中反攻，一个漂亮的手中反攻15-8，我们领先7分。看来这一局啊，应该是没有问题的。一个中场的一个过渡球挂网啊，陈宏林这个时候呢出现了一个失误。那这个时候啊，虽然大幅度的领先呢，也不要松懈掉因为我们的现在的得分的一个方式啊，一分一分啊都是非常珍贵的。陈淑今天呢、可显示啊，他好像有一点压力在好像在前场就比较没有那种压迫性的打法，只能碰只能碰一下。那这样来讲的话，对我们来讲是威胁性比较小一点。陈淑一个上网的一个快速出拍球刚过网就回拨这个动作技巧非常的纯熟，这个动作技巧的一个高难度也非常的高这个就是默契的问题这个就是默契的问题陈淑跟黄海涛之间默契是他们最大的一个障碍所以我们还是要利用这一个对方的弱点去制造去多制造对方一个出手的一个矛盾这样才有得分的机会。这个球过得非常的漂亮其实这个时候呢，对方没有在第一时间出手没有在第一时间做跑动，也是因为两个人不知道谁要打这个也是一个默契上最大的一个问题。因为通常在双打，不管混双、男双、女双的一个搭档的状态，默契上是非常重要的然后
在打球的时候呢，不一定要看着对方才知道对方要不要启动，其实都要有一种心灵上的一个感应，然后达到一个默契上的一个要求哈。那目前比数啊17-11，看起来陈叔好像压力蛮大的，因为我发现刚刚有好几球在前场必须可以做强压的一个动作的时候，但是他却只能轻碰而已哈，表示他对这个球啊的一个威胁的球啊有点保守，不敢打不敢打。那谢佩珍一个很快的一个判断。一个绕头的一个前场拦截得分，18-11，目前领先7分。好球，又一个黄海涛的接发球失误啊。19-11。从你防守非常好啊，黄海涛在前面压，还是不畏惧他的前场一个压迫。好球，陈叔啊，守不住陈宏毅的一个攻击啊。其实我们这时候是节奏放的比较放慢了一点，并没有做一种快速的一个打法来跟对方做对抗。好球。取得最后一分，我们中华代表队取得第一局的获胜。